新加入的，你看现在28个，之前才12个，反而是新的成员还比较多啊。所以整合的最终目的是要刺激这个 GDP， 将改善人民的生活。从这个角度来看，这运作已经10几年了，而且反而是让那些发展中国家其实追得很快，追得很快，追得很快。所以有一些老牌的国家反正吃得不好，失业率反而变高了。我们讲说你去意大利、西班牙，就知道他们的人就是拍假糖，按照我阿嬤的说法。就是喝个下午茶，然后这个像希腊以前为什么会倒？因为工作一天工作是8个小时，他算钱的时候就算12个小时折给你。全希腊的人口将近有几分之一、1/3都是公务人员等等啊。这拖垮一个国家的财政等等。这个等都是其中一些原因啊。然后你看加入之后，这旧的成员国里面，葡萄牙跟希腊。他们的其实已经倒退到1990年代的水平了。那反而是那些东欧加入像波兰啊、捷克啊、斯洛伐克你看他们现在匈牙利，他们反而变得比较好，变得比较好。但是还是有一些问题啊，比如说欧盟他们会把预算编给这新的国家、新的成员国有些预算的的这种拨控。建筑公司会行政效率有时候会有一些腐败的情况发生啊。比如说前一阵子就是说，欧盟拨给西班牙去这种偏远地区建这个机场，结果变国资管也有这种现象发生会有低落的公共管理品质出现。那影响层面这个，比如说这乌克兰这边，我们讲说就是这个克里米亚半岛，就是渐渐连乌克兰都加入。当然，普京就觉得，慢慢，你们搞到我家后面来。对欧盟来讲，这里面欧盟，我们今天没有时间讲这些，背后还有一个安全的一个机制，机制就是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北大西洋公约组织目前大概也是28个会员，它跟欧盟的会28个基本上是重叠加入的。重叠加入的。那忙被再次北大西洋公约组织它在冷战时期就是美国在欧洲的一个。Security defense 一个安全防卫要针对苏联集团。那苏联瓦解之后，华沙集团瓦解之后，这个 NATO 继续又处在欧洲转型，它也转型。所以它随着欧盟这个东坡慢慢两个相辅相成。虽然欧盟本身有所谓的西欧联盟跟这个快速反应部队但是实际上来讲，对俄罗斯来讲，他会觉得欧盟的东扩不断东扩对它是一种威胁，对它是一种威胁，所以你看乌克兰，他就去怂恿这个克里米亚独立后来就叫独立要加入这个俄罗斯对不对？你像欧盟的东扩吸引乌克兰，吸引乌克兰，这就是一个背景。然后我们甚至可以看一下欧盟它的统计局里面2013年的报告，他说，原本共产主义国家的经济团增加了。是处于欧盟的核心地带更远高、严重衰退中的地中海国家。反正像希腊意大利反正经济变差了。反而像波兰匈牙利这些斯洛伐克这些立陶宛经济起来了。加入欧元区，甚至加入欧盟的好处是这个。这些新兴体包括波兰、拉脱维亚、爱沙尼亚、立陶宛、保加利亚、罗马尼亚。经济成长率都往正向的发展。反正希腊、意大利西班牙这种地中海原本的这国家都是负成长，1到4左右负成长，所以这个问题而且它这个欧盟东扩慢慢的渐渐的加速了这个市场化的改革东欧国家原本这个被束缚，现在释放大解放了，大解放他们的工作效率也好他们资源物料补足他们这个把资金到位等等，他们劳动力整个都上来了，被释放，而且它有较好的工业化基础，因为以前在冷战时期这个前苏联或者讲说这些兵工厂，捷克这些他们有很好的基础工业化基础劳力技术所以要结合西欧像德国法国那技术又结合起来，他们互补，达到互补的效果。另外物产丰像罗马尼亚、波兰等等他们土地矿产靠这种赚这个贸易顺差等等，所以跟希腊
西班牙相比啊，这些东欧的国家，他们社会福利系统又很简单，那他们负债又低，所以起来又很快，又很快。那统一的关税的措施啊，东欧在统一的这个关税的优惠里面，让他们的商品，刚刚讲资本又可以自由流通，所以东欧国家的经济整个都加入欧盟之后都变得很好，都变得很好。所以这个当然是我们讲说这个让老牌的欧盟成员国这个红眼的一个原因之一啦。那像希腊，看这国防部长那时候就讲了，欧盟说要停止对希腊的援助啊，因为希腊破产了。从 IMF 跟欧盟要提供它的援助基金，然后说要这个我们讲说这个 Peros 他认为说就也曾经扬言在国会扬言说，你如果再停止对我们的财政补助，我就让输入恐怖分子进欧盟，这什么意思？实际上是 IS 叙利亚从中东来的这些分子，他们讲 IS 分子都困在里面，恐怖分子困在里面。所以我大量的开放移民啊，反正他们只是来我们这边 stop by 而已啊，他们只是路过而已啊，他们的终极目标其实是要去哪里？其实要去德国，是要去法国，是要去北欧。你如果是这样，我就开放，我就发放文件。这个 BBC 在去年拍了一部纪录片，它就是随着叙利亚难民走。他们是怎样？你到欧盟的任何一个国家，一上岸。马上当地的警察局那边报道，说我是寻求政治庇护，我要寻求政治庇护，你就会有一个类似一个条码，就是难民分好几种，这个我讲说这 refugee 里面还有 IDP 境内的难民，还有 asylum 寻求34个寻求政治庇护的，还有 internee 完整的好几种难民，但是大部分的中东的难民夹杂着移民。夹杂的托洛克，他们到第一个点希腊跟意大利，他们不会去跟当地申请庇护，他们只是路过而已，他们是路过而已，所以这个会变成说，在当地如果财政的困难，你要先取得一个身份，然后才让你一个条码，然后你自己，坐巴士，还有巴士会载，有些用走的，像奥地利对这些。难民就非常这个歧视跟不友善，会有一些现象，或者是说这个移民的问题啊，到底最终落住，老师刚刚讲这些就是这个德国跟法国或者北欧啊，那包括还有英国啊，所以有些人反对啊。另外就欧洲公民、欧盟公民跟非欧盟公民的差异啊，你只要是欧盟的会员国，你本身拥有。欧盟公民的身份，你可以28个会员国，自由进入。那所以有一时之间，意大利跟这个西班牙，他们受不了啊，他们国内有太多这种非法移民的，在还没有这个难民之前，移民问题非常严重。那我们讲说，这是连这个他们连西班牙政府都说，干脆我要开放，让西班牙在西班牙这100万个。的非法移民从这个北非来的，通通给他们欧盟公民的身份，让他们通通离开，去德国、去英国、去法国。这个就是我们讲说，你是欧盟的公民身份，你拥有的一些权益跟非欧盟公民身份的差异，用这个去要求欧盟给予西班牙跟意大利一些补助。那这里面要提到一个安全跟经济的问题，等一下我们有时间我们会来谈。我们来看一下这是欧洲统计局在2014年，我跟你讲，这个难民的这个数据一直在变。老师还算一个讲起来，我还算是那个人口贩运欧洲难民我前多年起的是这个人口贩运 human trafficking 的科技部计划小力不才今年又拿到多年起的是这个 refugee 的没有用这个就是我讲我刚你不在的。学者、教授就是穷酸为了5块10块钱就核销高级技术官僚在国外是吃喝红酒、吃牛排核销我对这个数据我还是很不满意的，都不太一样。为什么？你可以讲说，主要是在2011年、2012年，这利比亚跟叙利亚这个难民
流窜太严重，到整个欧洲太严重。我这张数据是我2015年去政大演讲的时候用的数据，但是我今年这张数据其实没办法用。我今年的数据就给这张。这 total 欧盟 claims 的难民是132万，但是你看呢，早在2年前才62万，整整2年多了1倍的人数，多了1倍的人数哦。你如果按照联合国官方统计的资料，目前为止全世界的难民总共有6000多万，但是这6000多万你很难去一个个量度出来。比如说这6000多万人数，叙利亚就没有办法，叙利亚有2200万人，比台湾少100万人。但叙利亚难民，你问我可能讲400万，但是也有数据说1000万，因为它是属于 IDP 境内难民的跑来跑去跑的，而且又变成利用跑回去了，你不知道。有些跑到欧洲的，你到底要有些是移民的。所以你要很难去折算到底是多少，但是我们可以初步，反正就很严重的对了。反正就是这200万对的欧洲难民。那德国在2014年接纳20万，那有人就讲说那德国的讲梅克讲说，基本上你看，到我们有欧洲有钱，我们就要厚道一点，那道义者呢，所有这些其实在奸诈，那所有其实都是一流的难民，因为你看 BBC 那个纪录片在那逃难的时候还用 iPhone 在那 Facebook、Twitter 上讲，走失了在 Twitter 里面还找得到。现在的难民已经是与时俱进啊。他带的东西，你可以逃离家乡，都是很有钱，都是高级知识分子。所以你看，德国想要收留这些人，但是这难民现在有一些问题啊，就是他到那边，我们就是难民啊，你不是要收留我们，为什么要安排工作给我？不想工作啊，不想工作啊，在这个难民营每天踢足球很好啊，定时有东西拿，有一些民生补给品很好啊，对，还很多衍生非常多的问题啊，非常多的问题。所以你从这个图，我们换这个图你来看，而是要看从这个收留数，你大概可以看得出来，德国、法国，讲说就瑞典，或者英国，主要还是这几国在收留，做这个难民。然后你来看一下说，这一张图在去年，整个欧洲啊，看那个这个圆柱图还是以德国最多。整个欧盟收留的国家，你看德国大概超50万了，已经超50万，整个欧盟已经超过收留100多个，137万。那这些难民的比例啊，每1000人里面，你看右边那一个树状图，最多是从这个叙利亚来的，其次是阿富汗，每1000个里面有300，大概360个是来自叙利亚，比例相当高，10个里面有3到4个来自叙利亚。叙利亚有很多难民的实力，也有2300万的难民实力。包括这个因为时间我们可以去讲现在的整个，讲说这个阿萨德政权跟这个 IS 跟反叛军之间的一些问题。这 IS 的议题在今年还算是有一点趋缓下，无解，无解。中他以前要克求沃啊，但是这里面其实寻求这个asylum庇护的不一定是难民。有些可能是搞不是移民，搞不是移民，你看他从这些国家，有些是巴基斯坦，那这个你看难民的流窜的这个从这个各地来，最多是从这个地中海，方面来，你看你可以发现，从这个2015年非常多，从以前是巴尔干地区，南欧啊，巴尔干地区从北非这过来，现在反正从地中海，中东地区过来，从这里大家就可以看得出来，进入欧盟这个 illegal 非法的 migrant， 它不是用难民，它是用移民的，所以里面涉及到了偷渡的，难民的偷渡，移民的问题，难民的问题，那偷渡的问题，人口买卖毒品的问题，涉及到安全的问题 ，IS 的附近的问题。所以这个非常问题很大所以英国不过到目前为止，比较少去讨论它脱欧是跟因为安全的关系因为他会担心说这个因为无国界然后这个难民会狭插在恐怖分子狭插在里面好，这只是其中一个 case 就法律系统有比较
比较有兴趣的，欧洲人权法院判决啊，哦，很简单，美国 CIA 在波兰里面就抓了2、3个，哦，抓了2、3个穆斯林，然后把他拘禁，哦，把他关起来。结果欧洲人权法院判决，就是你波兰怎么可以让美国在那边抓人？啊，判决他们要支付他们抓那些人一些赎金啊。啊，那你看欧洲人权法院，第一个欧洲人讲了，可以去管到这个 member， 管到这个国家内部的一个问题。哦，所以如果按照这个角度来讲，那是不是欧盟人权法院也可以去控告英国？如果英国还继续留在欧洲里面，或者我们讲说这么讲吧，有一个很经典的 case， 西班牙法院前2年，哦，起诉法轮功成员在西班牙地方法院起诉了江泽民，啊，因为江泽民在执政时期也对这个法轮功成员啊、拆除器官啊，就有这些举措啊，所以控告一阵起诉，所以有一些人就问我啊，老师那个西班牙敢引渡江泽民吗？讲这句话，我应该怎么来说啦？江泽民，我只能讲说他可能这辈子都不能到西班牙，啊，因为他很敢冒这个险，啊，就是他会还是心理层面他还是会受到哎呦抗胜。哦，我觉得这个Nicholas Orner 讲过了，用第一个把社会学引进到国际关系学的，他说这个规范是来自心理层面，在国际任何的场合里面，所有的国家亲美的国家都会去谴责中国的人权议题。那中国在在联合国的人权理事会一批非洲国家都会帮他们讲话，帮他们辩护。他为什么？他大可不立场，表示他有抗争。他既然不会在乎，就表示他心理层面已经受到这个规范的约束。所以江泽民他好歹就不要去不要去这个 ICJ 啊或 ICC 的国际刑事法院的，我们讲说这个缔约国啊，因为你只要到这个缔约国，你出国马上被西班牙政府可以要求引渡啊。虽然西班牙政府相信没有那个州，但是江泽民也不想要自己释放。这个就很有趣了，这个有趣。所以你看他这个 case 也是一样，你欧盟变成你会员国必须听欧盟中央一个人权法院，还有欧洲法院的这些规范，对不对？那对英国来讲，如果欧盟越来越深化，他愿意嘛？对不对？他愿意这么做。这是一个 case。另外一个 case， 你看这个他讲过的，他认为波兰他违反欧洲人权公约所以给予这个起诉。另外这个比如说你看波兰，所以我刚提到东欧国家基本上在这个人权民主法制都在波兰。简单来讲，就是一个妈妈她这个怀孕了，她想要去堕胎，因为她认为她身体不好，她认为这个小孩下来会对她身体造成影响。结果她去跟医师请教，医师说不会的，而且这个违反国家这个堕胎法。结果生下来果然身体出了状况，所以她去控告。他去控告这个医师啊，他用了援引欧洲人权公约，而且还判胜诉。竟然判胜诉，所以你从这边你就可以看得出来，你只要是欧盟的会员国的，你国家是欧盟会员国，你是他们公民，你可以去欧盟去控告你的国家。对你有什么权利损失，你可以去控告。所以这个很特殊啊，对不对？很特殊啊。这个时间关系啊。另外这个2010年9月，这个非常非常经典法国参议院246票1票反对，246票赞成，法国成为欧洲第一个执行在公开场合不可以妇女必须要拿下面纱的国家。这个我讲说这个布卡、burqa 跟尼布卡，是什么呢？就是都被这个你看吓死人了。这个是布卡。你根本不知道是男是女，你里面藏一支 AK-47步枪手榴弹，在公开场，什么是公开场？公车啦、政府机构啊、大众运输系统、医院啊、街道啊等等。你如果是这么样，像这个你不卡，跟右边的不卡，就是意思就是你只剩一个眼睛全部都盖起来。你在公众场合里面如果没有拿起来，要罚150块。那如果家里的男性成员要求你这样，那他可能被3万欧元或处1年的监禁。
哇，那你说这个不得了，这个是因为国家安全所必须，但是这个是违反人家的人权啊，人家的权益啊，人家对宗教文化的一种制约啊、限制啊，对不对？这个像这一类的议题，渐渐在欧盟、在欧洲这种国家，因为我们讲说欧盟它是一个基督俱乐部嘛，但是整个法国将近500-600万的是穆斯林啊，那怎么去处理这些问题啊？其实这个你来看东南亚更多啊，东南亚国家它是这个应该是全世界穆斯林最多的嘛，单单印尼就1亿多了嘛，对不对？整个东南亚国家东西来讲。它好几种语言，好几种文化，好几种宗教，怎么去整合？你看，那个欧盟这一两个宗教就是基督俱乐部就出现这些问题了。你怎么把一个多元跟包容这种概念整合概念放在亚洲，放在东西？所以为什么上礼拜有稍微泼一个冷水，要搞南向政策，为什么不搞印度？整个东南亚它1年的产值只有2.5兆美金。它人口大概6亿多，但是印度2年就5兆一样啊。它1年2.5兆，它跟其他跟这个，而且它这一单一种语言，它民族虽然很多种，但是广义来讲就一种，还比较便利啊，是不是？所以这个而且讲英文啊，所以有了我们政府南向政策其实有包含印度啊，也是有包含印度但是我觉得就是做出来印度啊。而且为什么就不搞一个飞越美国办公室，不是更好？一个印度办公室，一个飞越美国办公室，那更好。本着个人小弟的浅见，我因为在这个公开场合去算这个已经被人家念过了，好，那这个是整个在欧盟会员国里面，欧盟里面所谓穆斯林的 population， 这个穆斯林的整个分布啊。你可以看到就这些人，最多是德国，然后是法国、英国，荷兰等等，穆斯林，这里面有文化的尊重、国家安全的因素，还有人权的议题，还有这个我讲说，恐怖主义不等于穆斯林，但是明老师应该跟我一样常常出国啊，我们如果要出境入境的时候，在海关的时候，我们千万不能排在穆斯林看起来像穆斯林跟中东脸孔的人的后面。要不然会 delay 到我们的转机的时间，对不对？好久啊，还查很久，要检查好久，又想换另外一道，就不太好意思，都会有这个问题的，而且很现实。海关要问的时候，前面是一个看起来是中东的人，赶快把它旁边，要不然一定会被 delay 到。一定他得问很久，美国政府得问很久。但是我们现在不用去美国用 ESTA 这方面自己按一按，直接就拿给海关，非常方便。现在非常方便。好，那我刚刚提到一个叫欧洲化，像欧盟会不会有所谓的东协化或者是亚洲化呢？我个人觉得不可能，因为什么是欧洲化呢 ？Europeanization， 它指的是主会英国在加入欧盟前的一些人权保障的情况与欧盟在该方面的政治条件逐渐趋向一致的发展，它有衡量。你这个国家像土耳其想要加入欧盟，你土耳其达到欧洲化，包括什么？你对国际条约签订批准的数量，你言论自由的出版，的自由度如何？宗教自由度为何？你对这个政治庇护、寻求政治庇护你的采纳度如何？你这个国家有没有有效去打击人口贩运？以及你这个司法啦、狱政啊，是不是对这种人权啊，就是比如说废死的问题啊，少数民族等等啊，有没有去尊重啊？其实可以做一个衡量。但是我觉得有时候我有时候觉得东西，有时候像印尼跟新加坡，其实他们的包容度其实也蛮够。虽然新加坡它严刑峻法，但是我去新加坡一样，大家都闯红灯啊，也是那么垃圾啊。你在新加坡走在路上，就如同你在台北市走在台北市，只是你周遭都变成，客人不好意思讲坏了，不然 migrant worker 不能讲 labor foreign labor， 就是一样的意思。你在台北街道中走，跟新加坡街道中走，差别就是你旁边的人怎么变得很多，这移工变得很多，外籍来的这种移工变得很多，他们消费的一个比较多。我的感觉是这样，感觉
觉得偶尔有像这种花的但是红灯也是很那我才知道新加坡为什么要严刑峻法缴口香糖丢垃圾烟蒂罚因为他如果没有这么样去严刑峻法，他还敢管，因为基本上送散大家生活很悠闲东南亚就像印度一样这个老师有讲的嘛，印度就像印度象一样，走路就是那么慢，偶尔跑一下，那所以东西整了之后，它会带来怎么样的经济效益而且我往往觉得，你有受过这个东方儒家思想，确实有比较认真一点，工作上来讲也比较积极那态度还是有一点点差别，还是有点差别，我不知道这个好，所以工作法里面最重要的就是你要教欧盟，你必须符合哥本哈根标准一个 criteria。什么标准呢？是1993年，它的签订的必须政治及制度的秩序、民主法治，人权、尊重、保障少数民族，经济上它有效的市场经济，能承受竞争压力、市场力量，等等你要承诺你要怎么符合你要怎么样达到这个标准的，给你几年的时间你才能加入欧盟，它有一套标准，时间关系这个也蛮细的。所以另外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欧盟现任主席他曾经这个讲过一句话，他说 ：“The EU European Union is the soft power， 是软权力、柔性权力。We don't want another war， 我不想要再有战争了Sanction 制裁the only solution， 制裁是唯一的方法。这是抢权力也好，就这种经济制裁，不要再战争，你做不好比如说我印象最深在2000年的时候奥地利有一个人民党的这个主席海德在公开场合宣扬希特勒，结果在当时欧盟就做出经济制裁奥地利，3年经济制裁，用这种方法，所以它就是一种 normative power 规范性权力。我说 power 有很多soft power， 美国我们讲说这个就是那里讲的soft power、hard power、smart power、steel power 很多欧盟它的soft power 很特殊，它跟美国不太一样，它的还有一种规范的权利在 ，civilian power 公民的权利在，而且文明或者有人翻成文明权利，或者它是 military power， 它也有军事力量在，但是它更尊重的是怎么去用你的规范性的公民权利你可以看一下什么是公民权利简单来讲，用非军事的制裁方式，说服的外交说服的方式，团结强化公民。我们如果用这个这个 Robert Kent 讲的，他说，如果欧盟是 Venus 金星，美国就是 Mars 就是火星，就这个火星大概是战斗那个Venus 还是我讲有点颠倒，反正就是从欧洲人的观点来看美国，从美国人的观点来看欧盟。我之前有讲过，欧洲的电影基本上就是共识权，小岛罗宾汉，对不对？圆桌武士的 First Nine， 共识权，电影都是这些。美国的电影基本上都是单一主义、英雄式的，所以说超人蝙蝠侠、闪电侠，偶尔一个小跟班英国对不对？就是你看他的电影，通通都是我们讲说雷神索尔，或者讲说这个钢铁人American Captain， 美国队长，但是最近变了最近不是一个什么复仇者联盟嘛，表示美国的国力以下没办法靠自己去这个穷兵黩武，还必须靠一些合作你从这边就可以看得出来美国基本上它就是一种类似那种战斗的那个战斗那欧盟基本上欧洲的国家就强调这种外交。历史有一些传统的一些概念在像这个艾伦·梅尔讲的这些软权利包括自由民主、法治、人权还有good governance 这种善治这个它是一个 value， 它是一个 VIP image。欧盟为什么那么骄傲？因为欧盟只要欧盟站在世界舞台，它是象征的意涵，就是一种
规范、民主、法治、自由、人权。那这种核心价值团结了欧盟的国家，世界关系啊，所以他也把这个条码拉进来。所以你现在看啊，如果现在以后的东协，你看现在东协要朝向单一市场，它顶多有可能只是一个经济市场而已，它没有办法像欧盟一样，它不只是一个政治的动力趋向整合，经济当然没有话说，但是东协呢，东协有可能在朝向经济整合之后，会朝向政治整合吗？I don't think so。我比较不是那么的同意的，不是那么同意。但是不可否认，21世纪伴随着这个中国崛起其带来的周边的效应，包括美国重返亚洲等等啊，东协啊、东南亚政经国家是不可忽视，而且必须要去研究的一块。这是为什么我都不去接演讲，这是黎明老师跟詹老师这个我还义无反顾的答应虽然他现在在划手机，我的意思就是，因为这个议题太重要了。因为这个议题太重要，我愿意来分享。你看欧洲的整合的过程，来看整个东亚政经，会不会朝向这个局势呢？这是时间关系啊，他们对这个欧盟，对这个一些观点，对这个 civilian power、normative power、military power 的差别不会动不动就打，经济制裁呀，所以我们最后5分钟的问题讨论的第一个，你认为欧盟要如何处理难民问题？无解啊！我的意思是无解，但是也不是真正的无解，而是说呢，这个难民议题会拖垮欧盟整合的进程，以及会拖累整个欧盟团结。欧盟会员国之间的会产生很多嫌隙，因为这个移民问题，甚至难民问题，难民，包括它涉及到不是经济的问题，涉及到安全的问题，所以涉及到政治的问题，它可能会让很多政治人物垮台。他主张可能要收纳难民，他主张可能就是要强化边境等等，这个问题很难解决，可能要回归到源头，怎么去处理叙利亚难民、中东难民问题，但是就要去处理俄罗斯跟美国的问题。你看这 Kerry 在联合国9月中联合国大会说，去拍照片，非常 angry 去骂俄国，不守承诺。轰炸叙利亚等等，这个是无解所以难民问题没有办法解决，就会涉及到很多犯罪的问题、脱渡的问题移民问题等等。那欧盟整合的前景如何呢？看起来不是那么的乐观，看起来不是那么乐观，但是也不是那么悲观。老师们讲废话，我的意思是说，在整合过程就是分分合合嘛，像一个家庭一样，夫妻吵架一样床头吵，床尾和会回归到刚黎明老师讲的，像英国脱欧的问题会回归到现实面，但是应该是回不去了啦，因为我看一下这欧洲政治精英，像梅克尔也是很硬出去就出去啦，也不给你余地的啦，现在谈的是怎么出去，这2年怎么谈，一件一件谈，法案怎么谈，怎么出去，是谈这些因为就回不去了。但是我讲的不尽依赖，欧盟整个过程不尽依赖，你不错。在整个欧洲宪法条约中，欧共立法你没有退出条款，所以现在搞不好创一个，你可以退出，以后你也可以加入，好不好？会慢慢修嘛，那路径慢慢修，那东协或亚盟的整合的前景为何呢？这个就是接下来老师的工作，不是我可以在这边大的评论的工作，接下来讲者的工作，李平老师跟詹老师的工作。我上来要讲，他们是有这个 vision。我们不是说我这学期想开除的，我现在就来开课程，没有人。早在1、2、3年、4、5年前就要这个构想，1、2、3、4年前就要去提案。你看他们在1、2、3、4年前就是想到这个议题的重要性所以接下来的任务就交给他们，要了解各位同学要了解，不要说要了解政府南向政策。而是要去了解整个国际局势现在转向东南亚的这个洪流代表意思是什么？或者我们讲更坦白一点，台湾其实就是东南亚的国家是我们一直自诩我们是东北亚的国家。其实我们地图摊开，我们就是东南亚我去日本，人家就是把我们当菲律宾、越南一样小日本鬼子把我们
哦，有啦，这个2011年311大震灾之后，对我们印象会好很多了啦。但是在以前，他就把我们当东南亚，但是在地缘上，我们确实是东南亚。啊，北回归线以南啊，这是因为我们一直自居是大中华，所以我们会觉得东亚微大国啊，但实际上我们只是东南亚国家。在地缘上来讲，所以我们要当东南亚国家的龙头才对。我们的思考，我们的外交政策也好，我们的国际政治的观点，我们应该要从这个视角去。我们有很多新台湾支持者，他们会讲，我上礼拜讲，政府现在推是怎么去帮这些人，他们会讲自己母亲的语言。怎么借用他们未来在怎么落实在东南亚，啊，去当这个火车，而且我上礼拜回我老家高雄，冈山的时候，我就发现一个现象，刚好是礼拜天我开着车，外面有3个看南亚人，就很像是越南来的外籍新娘，想要去教堂做礼拜。我的感觉，我突然灵光一现我觉得说你去问这些以前在台湾工作的人也好，或者是外籍新娘来讲。其实他们很怀念台湾，为什么？因为台湾不管是在整个环境啊、气温上来讲，相较日本、韩国比起来，舒适，对他们讲还是很舒适。整个生活的压抑面，我跟你讲，我在日本没有这么穿，我不敢去街头再多去走。日本人一年自杀3万多人啊！年轻人到我之前刚刚讲的会计年度4月1号开始，到今年第16自杀6000多个人年轻人啊，生活太压抑了。但是东南亚来台湾，我在冈山老家，我穿一个短裤，穿个拖鞋，夹个槟榔，没有，夹个口香糖，我觉得很 enjoy 啊。这种，所以台湾基本上我们要去了解东南亚，跟他们合作啊，对不对？这个在未来我觉得是大有市场。另外呢，时间关系中国人民币它是不是下一个欧元跟美元有可能，有可能，有可能。但是这个有很多的说法，时间关系我把时间有问题，我们可能要有点下课有时间，我们还可以稍微通一下如果没有问题，我把时间交给李老师来做一个总结掌声谢谢。